我想先分享一段关于我生命的转折点故事。我是3个孩子的妈妈，也在纽约经营着一家25年的潮流玩具店。我们经常到处办展览活动，还和很多的明星、歌星、企业家合作，经常全球旅行。我以为这就是幸福的生活，可是没想到一场新冠病毒的感染，全世界都停下来了。我们的生意也停下来了，同时各方面的账單、貨款不能按時支付，大量的開支壓得我喘不過氣來，因為大量的貨在船上2年之後才收到，便宜也買不出去，所有的費用無法支付，被告上了法庭，幾乎把以前所有的存款，同時在短時間內賠光還不夠。同時，家人的健康危機全面的爆發。我的先生心臟手術、背部手術、前列腺手術做了2次，他還有3高，嚴重睡眠嚴重，打呼嚕，晚上幾乎10幾分鐘就得上廁所，沒怎麼睡覺。傳統的醫療方式，檢查、手術、復發、再手術，還要長期的吃藥。而在長期巨大的心理壓力下，我自己也倒下了，頭髮嚴重耳鳴，非常的難受，做了各種檢查和治療，沒有效果。醫生說以後可能會耳聾，沒得治。那段時間的我非常的焦慮、易怒、失眠，情緒壓抑，無法和家人正常的溝通。那一刻，我才真正的明白，一個家人的健康問題足以拖垮整個家庭的幸福。就在我最無助、最絕望的時候，一位朋友帶我走進了愛健康的感恩晚宴。當時的我全身臃腫，皮膚鬆弛下垂，當時的不敢跟人說話，很不自在。但是就在吃飯的時候，他們個個都很開心的分享自己的健康改善故事。當時的我就在想，我回去就要給老公吃，也許會像以前這些人一樣得到改善，不用再不停的去做手術了。我抱着死馬當活馬醫的心態，先給先生購買了產品，他很快吃成了產品，而我就想着順便吃，看能不能變得漂亮一點。沒想到奇蹟首先發生在我身上，我至今難以置信的是，那個被醫生判定無藥可治的耳鳴，嚴重耳鳴，這短時間之內徹底的消失了。那一刻，我只要用神奇來形容公司的產品，真的太神奇了。半年之後，先生的體檢報告讓醫生都感到驚訝，他的血管非常的乾淨，像年輕人一樣，3個指標全部恢復正常。我發現他睡覺打着超響的呼嚕聲，現在完全沒有了。我特別的開心，終於可以睡個好覺了。連我和小女兒長期的嚴重的花粉過敏、皮膚過敏都得到明顯的改善。愛健康的產品不僅改善了我的耳鳴、過敏、乾咳、鼻塞等幾十年的亞健康問題，更是挽救了我們整個家庭的幸福。非常的開心，非常的感恩。在這裡我要特別真誠的感謝我的推薦人 Mandy 老師，借大家賺大錢的手來一波5201314，謝謝。作為一名生意人，我習慣用商業價值考慮，這一次我看到的不只是健康產品，而是更大的生意。我的生意投資大，開支大，痛點多。我投資400萬的實體項目，一場疫情就虧損了100萬。當老闆每一天都有不同的擔憂、麻煩，還有大量的壓貨。愛健康的模式太好了，零成本起步，不囤貨，不壓貨，自用產品分享就可以開啟事業。輕資產運營，一部手機，一根網線就可以鏈接全球市場，強大的平台背書，與強大公司合作，系統經營，成熟穩定。剛需賽道，大健康是永遠不會消失的趨勢，人人需要，沒有年齡限制。對比之後，我徹底的明白了，過去我是在花錢治病，而現在我只是投資健康。
的同时，也成为了全球事业的合伙人。这是我一生中最聪明、最稳健的投资。因为我们一家人真正收获了健康，所以我发自内心的希望，我要帮助更多的朋友拥有健康、快乐与财富。接下来，我要为大家隆重的介绍今天即将分享的 Ada 老师。她是3个孩子的伟大妈妈，也是国际快递公司老板，有10年互联网络组织行销经验，更是爱健康准500人幸福奖。他的团队遍布全球各地。话不多说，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请 Ada 老师出来，请大家杀一波5201314。我把麦交给 Ada 老师，Ada 老师请接麦。好的啊，谢谢 Jessica 老师啊，真的看到你的一个改变和变化啊，真的是太开心了。好，谢谢 Jessica 老师对我的介绍。好，我先共享一下啊，共享一下我的课件。好啊，可以看到我的课件哈。看到。好的，好了。OK，好，来自全球爱健康的家人们，大家现在好！新的一年开始了啊，祝大家新年快乐！愿我们走过的路，最终呢成为故事里的光啊！那非常荣幸，今天呢有机会在系统和大家分享故事经济学这堂课程。那这堂课不是说教大家包装自己而是呢学会真实的讲出自己的人生。那在开始之前呢，我也先做一个简短的自我介绍我是 Ada， 现在呢在美国纽约，3位孩子的妈妈，一边经营传统的事业，一边照顾孩子，同时也是爱健康的300人幸福长。那为什么我会走入网络行销呢那在2012年移民到美国，那时候呢我一切都要从零开始，语言不通，没有资源，也没有人脉，那呢我只能靠着不断的学习和尝试，一点一点的摸索。那刚开始的时候呢我从最简单的代购做起到后来呢接触到了网络行销。虽然呢在这个过程中呢走过很多的弯路，但是呢我从来没有放弃过对美好生活的渴望。那时候的我呢非常渴望有一份既能帮助别人又能实现时间自由和财富自由的事业。那我希望在孩子们放假的时候，可以随时带着他们去旅行看世界，而不是被工作和生活牢牢的捆住。所以呢非常感恩我的推荐人 Vivian 老师在公司的初创期分享了这么好的爱健康平台给我。那当时呢我也没看懂以为呢爱健康和以前的平台差不多，大同小异错过了3年的时间。那在这3年的时间看到 Vivian 老师已经实现财富自由、时间自由，那他现在经常不是在旅游，就是在旅游的路上，所以他的这个生活状态也是我追求的那在2023年我重新审视了爱健康这个事业。当时呢我被越来越多的人问到有没有 NMN， 那这个时候呢一下让我意识到这是一个巨大的一个健康需求和趋势。于是呢我就深入的了解，一边体验产品，一边进入系统学习。也就是从那一刻开始，我找到了真正属于自己的舞台。那跟着系统，我从最初只有我一个人，到后来一步一步裂变成第一个10人小团队，接着50人、100人，到今天将近500人的团队。那如今我们的团队呢已经带出了4位的100人幸福长，还有2位的伙伴也正在规划冲刺100人幸福长。那在这里特别感谢我优秀的团队伙伴们，我们呢并肩作战一起实现更大的价值。也感恩我的咨询线 Vivian 老师还有勇老师给予我们支持和帮助，每一个阶段都充满了挑战，也充满了收获。
真的非常感恩遇到爱健康这么棒的一个平台哈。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开始今天的课程，故事经济学。那刚才啊，启凤老师呢也非常专业的分享创业者起步指南哈。那第一个呢，也是讲好我们的爱健康生命故事。所以今天我会跟大家一起学习哈，如何讲好自己的生命故事。那开始之前呢，让我们也先思考一个问题哈。那您最近听过的最让你感动或者印象深刻的一个故事是什么？那讲故事哈，是人类自古以来呢传递情感和理想最古老，也是最有力量的一个方式。一个好的故事呢，它可以触动灵魂，可以吸引人可以教育人、激励人，甚至呢可以改变一个人。那比起那些冰冷的说教故事呢更容易的让人记住被人分享、被人传播，对吗？没有什么可以让人刻骨铭心，除了一个好的故事。所以呢，好的故事可以让生命有厚度，它让沟通呢不会有死角，让我们的对话有温度。当然我们也可以用事实、用数字、用推理、用逻辑来表达，但是呢，这些没办法真正拉近我们和对方的距离，对不对？只有故事可以建立人与人之间的这个联系和信任。所以我们要学会讲故事，是每一位组织者、营销者还有创作者的一个核心能力。那故事经济呢，是创造生命力的第一步，它不是配角而是贯穿整个创业过程的主线。所以如果你想要让别人听你说、信你说、跟着你走，那就在前面讲出我们的生命故事。好，那下面呢，我会用4个部分和大家分享。第一部分呢是故事模板，分享一个感人的故事。那第二部分呢就是故事里的经济学，让我们养成怎样的思维习惯。那第3部分呢就是精彩我的生命故事，让我们如何写出一份细节生动的故事。那第4部分就是我的故事的应用，如何用好我们自己的故事或者伙伴们的故事。那第一个呢就是故事模板。让我们呢先来欣赏一个难忘的生命故事那这个生命故事呢是来自雨熙老师，我们来分享一下在很年轻的时候就失去了父母，那曾经和先生一起呢做国际贸易成功过，那但是呢在2019年的一场经济危机让我们入不敷出一下子呢负债300多万。那时候呢靠到信用卡维持家庭的生计，连孩子的学费都交不起我真的不知道接下来的路该怎么走，每一天睡不着觉，身体也出现了严重问题甲状腺4A。那正当我走投无路的时候，我的闺蜜阿芬给我发来了一个链接，我一打开看，就看到爱健康的 NMN， 而正是我已关注到的信息。于是我就问阿芬这是谁发给你的你赶紧帮我联系团队领导人。于是呢我就和领导人做了4个小时的交流。虽然我当时宝妈已经有7、8年了，但是呢传统企业这么多年，我有着敏锐的眼光，按我心里对项目评估的6个标准认真做了对标后我觉得我看到了爱健康的价值这真是老天送给我走出困境的一个绝佳的机会，那我一定要牢牢的抓住。那于是呢我用3天的时间列名单，打了50多个电话，有将近20多人相信我注册然后呢也有一些给我面子的10几个买了产品。其中呢有3位伙伴也很敏锐和我做了同样的动作，结果呢我20多天就成为了百人幸福长
而这个时候呢，我还没有收到产品哈，也没有用上一颗产品。而3年后的今天，我已经成为了大家眼中的传奇。不仅甲状腺4A 消失了，身体回到年轻时的状态，财务状态也得到了根本的改善，还清了欠款，拥有了扎实的管道收入，并且带领数万人走在改变命运的路上。爱健康就是我人生的下半场。好，那大家听了雨熙老师的故事，是不是非常打动人啊？真实、痛苦、奋起和逆转人生的生命旅程，对吧？从巅峰跌入低谷，面对突如其来的300多万的负债和身体危机，曾经靠到信用卡度日，交不起孩子学费，却在人生最黑暗的时刻遇见爱健康。凭着对机会的敏锐判断，他在没有产品、没有经验的情况下，仅仅用3天打了50多个电话，20多天成为了百人幸福者。3年后，他不仅逆转了健康和财务的状况，还带领上万人走在改变命运的路上。那我们听了这个故事之后，是不是很有感触？是不是可以影响到正在找机会，或者呢想要改变人生的那些朋友呢？那这就是故事的力量。好，我们呢来到第2部分哈，故事经济学，我们有没有发现哈？有些人呢讲话总能让人入戏，对吧？而有一些人呢讲再多的数据逻辑，都让人听了就忘记了，是吧？那这就是区别了，在于有没有故事力啊。我们来看一下啊，大脑是左右分工的。我们的左脑它是处理分析、逻辑、语言、现实、数字、训练，适合讲道理的。那我们的右脑呢，是掌管这个直觉、艺术、感受、想象、创造，更容易的打动人心。所以为什么好故事容易打动人呢？因为它激活的是右脑的情绪系统，让人产生共鸣。那画面感呢和情感的反应，讲道理呢可以让人理解，但是讲故事可以让人记住，可以让人信任和行动那会讲故事的人呢，往往是真正拥有影响力的人。讲故事是我们通往人心的桥梁，是创造信任的链接的捷径。那下面呢，我们来看看哈，讲故事的这个新时代，我们用3大力量成就影响力。第一个力量呢是故事产生链接力。那什么最能打动人心的呢？不是讲道理也不是 PPT， 而是一个走心的故事。伙伴们想一想，我们在分享的时候，越能说出打动人心的故事，促成的几率是不是就越高呢？那我每一次呢和了解爱健康的这些客户分享的时候呢，我都会用它类似的一些故事去分享。比如说，我有位客户一直被这个新冠后遗症困扰，气喘，接不上气，我就会用分享我们团队的一些伙伴，也是因为新冠进入了 ICU 一直被这个后遗症困扰，走几步路都会气喘。那后来呢，通过产品一个配合，改善了气喘问题。现在还到几个国家报名参加这个马拉松比赛。状态非常的好，就这样一个相同的故事产生了共鸣，那自然就促成了，是吧？其实在每一个真实的生命故事里我们都通过情感的流动和对方产生共鸣，唤醒他们的心灵，那他们呢才会开始愿意听，愿意靠近，甚至愿意跟随我们，对吗？那故事也让我们呢进入主角的生命，
感受他的喜怒哀乐，这就是链接的力量。从陌生走向信任，从旁观走向参与啊。那第二个力量呢，就是故事创造沟通力。那故事呢是无声的沟通，一个好的故事呢，它就像一面镜子，让人呢从别人的经历中看见自己的影子。那当对方在你的故事里面找到了我也一样的感觉，那他们就会产生情感共鸣，那自动就会打开这个沟通的通道啊，我们就不需要苦口婆心的哈，因为呢，对方已经被理解了啊，也就会更愿意的理解你。那第三个力量哈，就是故事演绎说服力。一个动人的故事哈，写满了人生的困境、冲突，还有突破啊、觉醒和成长。它不仅呢呈现问题，还带出解决方案和转变的路径。这才是真正的说服力啊！不是我告诉你怎么做，而是我就是这样走过来的。那听众在这个旅程中哈，他会看见新的可能，听见未来的自己。那我们讲的就不再是故事，而是他们的希望。那会讲故事的人呢，不只是传播者，还是点灯人啊。所以呢，讲好一个故事，就是点亮一个生命的开始。好，那接下来呢，第三个部分哈，精彩我的生命故事。我们经常说哈，讲故事哈，但什么才算是好故事呢？那讲故事的不是讲得多啊，而是讲得真，讲得动人，讲得让人听完就想动起来。不一定要马上做大事啊，但可能会做第一个关键的动作，比如试试产品，聊聊合作，写下目标，说出心声啊，不是改变人生的全部，但是呢，在关键的一步上，它因为你迈出去了啊。一个好的故事应该要做到哈，第一个要有逻辑哈，好的故事呢要有思考的逻辑，让人觉得这话有道理，产生认同感啊。那第二呢，就是要有细节，就像自己就是主人公一样，身临其境。那故事哈，它不在于长短，而在于这个细节，越真实越具体，就越让人入戏啊。那第三呢，就是要又有冲突哈就像好莱坞大片一样哈，跌宕起伏。因为呢，没有冲突就没有吸引力，起伏是牵动情绪的节奏，是让人呢停不下来的关键。那第四呢，就是要有情节哈，就像被拷问一样，触动心魂。真正好的故事是能让人听完之后呢，心会被抓了一下，产生这个情绪的波动啊，回味无穷哈，这样子的感觉。那我们在讲故事的时候啊，主题要明确哈。那很多人呢，在讲故事的时候呢，会被卡住哈是因为呢没想清楚，我讲这个故事到底是想让对方明白什么？如果没有主题的故事，就像没有方向的一个旅程哈，听的人呢，他也会迷路的哈。那一个好的故事呢，不是讲经历，而是讲立场，讲信念，讲价值观。你想让别人认同的是一个什么样的理念，一个什么样的选择，一个什么使命？那我们可以用黄金圈法则梳理一下哈，会更加的清晰。那what 就是发生了什么？那我们讲的真实事件就像我们用于西老师的这个生命故事为例哈，那他曾经和先生一起经营国际贸易事业，那一度风光无限哈。但是呢，在2019年的经济危机，让他一夜之间负债300多万，靠到这个信用卡维持生活孩子的学费交不起，身体也出现了严重问题。那这就是他的一个真实的过程这就是发生了什么，就是 what
对吧？那然后呢 ，how 怎么做呢？那我们是怎么样去解决问题，翻转了这个局面的呢？啊，继续接上于西老师的生命故事。那就在她最低谷的时候，闺蜜给她发来了一个链接，她点开看到是爱健康的 N 面，她就立刻联系了团队领导人。4个小时的深度了解后，她敏锐判断爱健康的潜力。3天之内，她就列名单、打电话，20多天成为了100人幸福长。那当时呢，还没吃上1颗产品，就已经带出了结果。那这就是不是解决问题和翻转局面的这个过程都表达出来了，是吧？那 why 呢？为什么？我们为什么要讲这个故事？它的意义或者信念是什么呢？就像刚才我们雨熙老师的故事继续作为一个例子不是说人到了低谷就没有翻转人生的机会，只要抓住了机会，勇敢行动，人生随时都可以重启。我们表达的是信念，是价值，激发共鸣，引发跟随，对吧？而爱健康就是那个让他重新出发的转折点。它不只是产品，更是一条改变命运的通道。同时，我们为了让听的人听得进、记得住，不要在一个故事里面塞进太多的目标，一次只讲一个观点。故事不是为了说自己经历了什么，而是为了传递你内心深处想表达的那个为什么那讲故事呢要有这个细节才能生动我们有没有听过这样子的一个故事我很辛苦，后来逆袭成功了。那大家听完了之后，觉得很厉害，但是好像没什么感觉，对吧？因为呢，它缺少了关键的灵魂是什么？细节，对吗？那我们呢用3大要点来讲解第一就是细节，它是文眼让人呢看得见的。好的故事呢，不能只有框架和概念，它必须要有文眼，也就是说画面感的细节。那分享个例子比如说我很拼，大家听了有没有感觉那我们留言区也互动一下那我们再换一个方式表达我3天没睡好觉了，把孩子送去学校后，在车里打开通讯录，一个一个打电话，嗓子哑了还在讲。我知道这是唯一的翻身机会。那这个大家听了是不是很有感觉？这就是细节，有画面感，一瞬间呢让人就进来了，对吧？这些细节的句子，每一句都可以成为一个故事的文眼，一出口就能抓住人心。那第二点呢，就是细节是生命体验，那让对方感觉身临其境。那细节它可以制造强烈的代入感，让对方仿佛亲历其境，而不是旁观者。那细节呢，不只是写发生了什么，而是写出当时的动作、情绪、环境、声音还有触感那第3呢，就是细节呢是助推器，让情节有节奏。那细节可以完成2件事第一个就是刻画人物，把主角立起来，有血有肉的。比如说他很坚强，那我们换一个方式表达，他凌晨2点还在回复伙伴的留言。那这样的细节是不是把人物给活起来了，有画面感了？你能想象出来的一个画面，对吧？那第2就是推动情节的发展，让故事呢更加的流畅，要有高低起伏。我们能掌握故事节奏的快慢，让对方呢不会烦，也不会走神，反而呢会更投入。所以呢，故事没有细节就像一部电影没有镜头，
细节就让故事活起来的魂啊。好啊，那故事这个情节哈要有曲折哈，让故事呢更有节奏感。那我们经常说哈，故事要有起承转合但是呢，真正打动人心的是曲折，也就是那个让人屏住呼吸，跟着情绪走的拐点。一个一直顺利的故事，它不叫故事，只能说叫流水账。那真正能引起共鸣的是起伏之间的张力，有冲突，有危机，有下跌的低谷，更有重新翻盘的高光。我们可以参考于西老师的生命故事，是不是都有这4个点？大家可以认真的去理解一下哈。OK， 那拿捏这些节奏点有3件事哈。我们一个打动人心的故事，离不开清晰的节奏结构，那就是起因、经过、结果。那起因呢，就是矛盾的出现哈，是什么挑战触发了这个故事的开始？遇到了什么难题危机、痛点，让你呢开始寻求这个改变举个例子哈，比如说是因为身体出现了严重问题，还是财务陷入了困境还是家人、亲友面临着健康风险。起因呢是共鸣的起点是听众内心的那一句我也一样，对吧那也要有经过这个经过呢是一个挣扎和选择。当问题出来了之后，你是怎么回应的？你做了什么样的选择？你是怎么接触到爱健康的？中间经历了什么样的挣扎、尝试和转变你可以是出于健康的需求，你决定使用产品；因为生活压力，你决定多一个备胎收入或者因为感染了这个后遗症困扰，你愿意试一试这个机会，对吧？这是经过是经过是故事的灵魂，是痛点到转折的关键桥梁。好，那结果呢就是什么？转折和顿悟最后你收获了什么？成长了什么？改变了什么那是不是因为身体恢复了健康财务状况实现逆转，找到了一个能长久经营、越做越有希望的事业，带出了团队，影响了别人的人生？结果是感动的爆点，是让听众说我也想试一试的这个关键。还有引发共鸣的关键不是你有多强，而是你有没有经历过我也懂的那种痛你是怎么扛过那个低谷？你是否曾迷茫、委屈、不被理解你最后是怎么样找回力量的？那这些真实的起伏才会让人觉得原来你不是站在山上看我，而是陪着我走过山谷。有转折才有幸福，有节奏才有共鸣情节的拐点就是你和对方灵魂靠近的时候。好，那我们讲故事这个呢结构合理才能讲出走得通的故事那再精彩的故事呢，如果没有清晰的结构呢，听众就会听得一头雾水一个呢有感染力的好故事，应该呢像人生本身一样要有过去、现在和明天。那这样呢才能讲出一个成长感讲出信任感。那故事的结构呢，我们分为3段式第一就是你的过去占比30%，讲出你从哪里来，经历过什么可以包含这个早年的经历、曾经的身份曾经有的这些成就或者低谷潜在的一个危机、失落或者焦虑。那目的呢是让人看见原来的你从而建立信任感和对比感。那第二呢就是你的现在
占比呢50%。那现在呢是主线，是重点，要讲清楚哈。那包含3层的内容哈。你是怎么遇见爱健康的？你的机缘，你看见了什么价值啊？你的觉察，那你做了什么样的选择，带来什么变化？就是你所付出的行动和结果。那这是你故事力量核心，展现你的转折、成长和信念。那第3呢，就是你的明天哈，占比呢是20%。那最后哈，要有一个向上的出口，让对方看到你的未来规划和梦想啊。你可以分享你对人生的新的打算，想要实现什么目标，影响多少人，邀请对方一同前行的一个愿景。那我们的故事不是结尾啊，而是一个请你同行的开始。一个有逻辑的故事啊，不只是好听，它要有过去、现在、明天，才能让人听得懂、看得见、跟得上哈。那我们呢做好2部分，让表达起来呢有结构、有感动。那第一部分呢就是5点法啊，故事的逻辑主线。我们讲一个故事哈，不是想到哪就讲到哪，而是呢像铺路一样哈，要有逻辑、有层次、有递进啊。那我们一起掌握这5点法的结构哈。第一就是我的昨天，它有2个点是痛点加亮点。那回顾过去的经历，回忆那些你曾经的身份、环境、做过的事情曾经有的一些痛苦、失败，也有过的成就、骄傲，有哪一些事情影响了你今天的选择目的呢就是建立信任感，传达给对方我不是一开始就成功的那第2个呢就是我的今天一个点就是需求点。那今天的你为什么会出现在爱健康？你经历了什么转折？看见了什么可能？是什么触发你想要改变？你在这里呢收获了什么？理解了什么目的呢就是传达给对方，现在的我是主动选择，而不是被动接受的那然后呢第3个就是我的明天有2个点价值点加高点。不要把故事讲完就结束了要有走向未来的方向。你有什么新的计划、新的梦想，希望带给家人或者团队什么样的改变？那目的呢就是激发对方共鸣和跟随的意愿，让对方想和你一起前行那然后呢第2个部分呢就是感动点从哪里来那真正让对方被你打动的呢是留下印象的，不是因为你做了什么，而是你经历过什么，你坚持了什么。故事的感动往往是来自这些源头原生家庭带来的影响，成长路上的种种困境和挣扎，面对转型、创业、健康选择时的冲突和挑战，坚持过程中的孤独、被误解、突破和成长。那我们分享一个小重点我们分享越真实，对方越容易感同身受。因为故事它不是一场汇报，而是一场陪伴。你讲的是经历但听的人呢，听进去的是自己的希望。那我们讲故事的重点提醒，感动别人先从感动自己开始。很多人一开始讲故事会有压力，我是不是要讲得很完美？我是不是要面面俱到呢？那其实真正感动人心的故事不需要我们讲很多，只需要呢讲得真就可以了。好，那么我们呢用7个点提醒一下大家让你呢越讲越打动人第一个就是围绕主题不求面面俱到
故事呢，它不是报告，不需要全面的罗列，只要围绕着一个主题讲透一个核心点，效果反而更加的深刻。那第二呢，就是为什么来到爱健康，讲出那个缘起，你的动机，你所经历的那个转折时刻，是真正触动人心的开端。那第三呢，就是我在爱健康的看见和收获，讲出你的发现和变化，是看见了机会呢，还是遇见了贵人，还是慢慢自己觉醒的啊？那第四点就是我对未来的信心和坚定。好的故事，它不只是回顾啊，更要呢带出希望和前行的方向啊。我想带自己和伙伴们走到哪里啊？那第五就是真情实感，自然表达，不要背稿，也不要表演，用我们自己的语言讲，自己的状态讲，真实就是最大的感染力啊。那第六就是不要只讲光鲜，要敢讲难处啊，困难、低谷、犹豫，这些才是共鸣的地方。很多人呢，不是被你成功打动的，而是被你也曾经挣扎过所触动的。那第七就是感动别人，先打动自己哈。那我们呢，只有真的被自己故事感动过，讲出来才会自然、接地气、真诚啊。讲故事呢，不是为了说服别人，而是让对方听完之后默默的说：“哎，我也想试试看啊。”好，我们来到最后的一个板块，就是我的故事应用哈。我的故事不只是讲出来哈，而是呢用出来的哈。我们常说讲故事，但是呢更重要的是会不会用故事。一个好的故事呢，不只是打动人心，还可以呢成为你在沟通、谈单、带团队时候最有力的隐形工具。我们呢用6大应用场景哈，让我们随时可以用对故事。那用故事破冰，可以拉近关系。刚认识的时候不要说教啊，不如说一个我也经历过的故事，用自己或者熟人的真实经历，让对方感受到，哎，你是懂他的。要有同理心，有共情和轻松自然啊。那第二个呢，就是用故事处理疑问啊。我们不说服，要讲共鸣。那面对这个顾虑或者拒绝的时候，别着急去争论啊，分享一个别人也有过的这种担忧后来是怎么转变的故事。我们可以完美的套用谈单中的3F 原则啊，我们不说服不争辩，然后呢转化要靠产生共鸣啊。那第三就是用故事矫正这个错误，我们呢不批评给启发。有时候呢，团队的成员方法不对认知不够，与其直接的指出不如讲一个故事，让他知道在故事中找到答案，自己醒悟，做到不批评、不说教，但可以引导对方改变那第四个呢，就是用故事呈现价值观品牌故事感。那讲故事呢，可以呈现爱健康的初心、使命、大爱，是展业中最打动人的，也是最自然的表达方式。你不是只是在卖产品而是在传递价值、讲文化、传精神、塑造信任。那第五呢，就是用故事激发热情，传递成长的动力。尤其在团队的建设中用自己的成长故事激励新人，让他们相信，如果他可以，我也可以，是可以复制、可以参照、可以模仿的那第六个呢，就是用故事验证效果。产品力是最真实的表达，不需要高大上的词语，只要讲出你用了产品后的改变，
还有呢，你身边人用产品后的转变，哪怕只是一个小的细节，也很有力量啊。我们分享真实、具体、接地气就可以了。好，那故事呢，它不只是讲出来的语言更是我们呢随时带在身边的这个隐形工具包。我自己呢也会经常借用伙伴或者系统上面老师的故事，所以呢我们要大量的收集不同的故事，随时都可以用上让我的故事呢成为行动8步的发动机。我们经常会听到要讲好自己的故事，但是呢你有没有想过，故事呢不只是讲感动，而是要带动的你的故事呢，如果讲得好，它不止呢打动人心而是呢可以一步一步的推动对方进入你的行动圈那么比如说我们平常的行动8步，对吧？你讲的这个故事，第一，列名单。那如果说我们利用讲故事决定别人愿不愿意被你邀请带着温度的人才可以让人进入这个名单。我们讲故事等于打开心门的钥匙。那第二个呢，就是摸需求。对方呢不会直接告诉你他的痛点，但是呢他会在你的故事里面看到自己的影子。你讲你也曾困惑害怕、负债、健康出状态等等，他才会默默的点头，我懂你，对吧？所以呢我们讲故事呢可以让对方讲出真话的桥梁。那第三呢，邀约光邀约产品不够有温度用故事呢埋下钩子有个朋友的故事，你听完明白为什么我现在这么坚持做这件事。那讲故事呢等于让邀约不会那么容易被拒绝。那第4呢，就是1对1ABC 展业。那在1对1之中呢，也别着急着讲产品先讲你自己是怎么开始的，真实的带点失败转折的故事最能打动人那这个讲故事呢就等于建立信任感最强的方式。那第5呢，就是触单。那故事呢是成交的临门一脚我当初也是犹豫了3天，但是呢那个故事让我下了决定。那这句话本身就是说服力讲故事就等于触动行动的引爆点那第6呢，就是在跟进跟进呢不是重复说你考虑的怎么样，而是持续的补充新故事你还记得那个谁谁谁吗？他开始用产品，现在改变了什么情况，对吧？用讲故事等于长线滋养，不断的补充新故事。OK， 那第7就是检视。当伙伴停滞迷茫的时候，故事呢就是最好的提醒器你还记得你最开始为什么做这个决定吗？讲故事就可以让对方回归初心，重新找回动力。那第8就是复制。会讲故事才容易被复制。那我们的团队不是记住了产品的话术，而是记住了你的经历信念和转折，这才是真正的文化复制。讲故事等于让团队学得会，传得开我们用行动密码也就是我们的3组能量数字520、1314、311，这也是提醒我们在落地过程中要大量分享，找到事业伙伴520、1314启动加311，一场启动，1篇通稿，1个故事，对吧？这些动作的根本引擎就是都藏在我的生命故事里。会讲故事的人呢，不只是沟通的高手更是行动圈最厉害的发动机。好我们呢要做故事大王讲故事的高手，要让每一段经历都闪光。亲爱的伙伴们今天我们已经学会了
讲故事的方法、结构和力量。但是真正能让我们发光的不是这些技巧，而是我们愿不愿意讲自己的故事，不是讲别人的辉煌，而是讲我们自己真实的感受和成长。故事呢，永远比道理更加吸引人。我们呢，不需要去说服别人，只需要让他们看见我们，感受到我们。一个真实、有情感、有力量的故事，胜过100句的话术啊。那精彩的故事呢，就是我们事业的起点。只要我们认真梳理好，并且讲好我们爱健康之路，它就会成为我们事业的金钥匙。开启别人信任我们、愿意了解我们、愿意跟随我们的大门啊！那故事呢，不仅能打动人，也能解决问题。我们可以用故事去处理利益，然后展现价值，激发热情，验证产品。那我们解决不了的问题，我们的故事可以解决。那成为最有影响力的故事讲者。讲故事呢，它不是天赋，而是练出来的。只要我们愿意练，敢开口，你也一定可以成为团队最有磁场的那个人哈。我们的故事就是我们走的最远的力量啊！我们期待不只是讲过去的故事，更期待的我们呢，在爱健康活出一段又一段的全新的、精彩的属于我们的故事。当我们呢敢把自己讲出来，世界就会为我们让出一条路，做故事大王，讲出我们的不凡，好吗？亲爱的爱健康的家人们，那今晚的课程呢就分享到这里希望呢大家能讲好故事和用好故事。谢谢大家的耐心聆听和陪伴。那我把话筒呢交给优秀的 Jessica 老师，谢谢。看到了，哎，哇，真的，今天的 Ada 的老师的分享真的太精彩了，我还在沉浸在这个听他讲课的当中。说实话，我都觉得自己还没听够呢。谢谢 Ada 老师的精彩分享。我们来一波5201314，掌声先发送给 Ada 老师。通过这堂大课 ，Ada 老师的大课，我才真正的明白什么是故事经济学。原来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故事，真正厉害的人是懂得把自己的生命经历讲成一度有力量、有温度、有能吸引人的故事。Ada 老师不仅教会了我们如何讲好自己的故事，也教会我们如何站在对方的角度去讲故事，让听的人产生共鸣，而不是被推销。对我们寻找合作伙伴、经营事业都是一项非常重要，是可以被复制的。就像羽西老师的生命故事一样，从无到有，从负债到财富自由，每一步都不是偶然的，而是一次次正确的选择积累而成的结果。非常感谢 Ada 老师毫无保留的为我们带来这一堂有深度、有方法、有力量的大课。今天的会议就到这里结束了，感谢大家耐心的聆听，也祝每位伙伴都能活出自己精彩的人生。谢谢 Ada 老师，我们就结束会议哈。